辈子不一定还能遇见你，所以我很珍惜，不敢答应。来来来，水来了。哎，儿子吃大份儿，思思吃小份儿。妈，你这今天也没个菜，这粉肯定不够啊，没菜。那这样吧，思思你别吃了，都给我儿子吃。不是，妈，那我吃什么呀？等着，我去给你拿。我肚子也好饿。妈，他可是我亲儿子啊，好吃的都得给我。给我吃个。老婆就饿肚子吧，她那么胖，该减减肥了。为什么老公老是抢我吃的？妈真香，哎呀，吃啊！哎，思思，你吃这个。哇，妈，这什么呀？虾头、虾尾，这么大一个大龙虾，谢谢妈，我爱吃。谁呀？谁爱吃啊？我爱吃。你爱吃？谁爱吃？老公，你也爱吃。对，换过来。我不换，这是妈给我的。换过来。看来今天又要饿肚子了。馒头给你。嗯。我也想吃大龙虾。你有什么资格吃啊？一个外人啊，有本事有馒头吃不错了，赶紧吃吧你。那你别后悔。不后悔，妈。你这大龙虾。我也想吃猪蹄，很贵吧？我尝尝啊。等等，儿子，你看你媳妇三只眼睛看着呢，嘴里流口水呢。等一下，等她吃完了你再吃，免得她又想吃你的。儿子，待会儿可别后悔。这龙虾也不能吃，先吃个香蕉吧。你看你小子这点出息。算了，我听妈的话，再坚持等等老婆。看来今天龙虾是吃不上了，还好有馒头顶顶肚子。他可真能吃，跟猪一样。今天真是便宜老婆了，烦死了！有的吃就行，馒头我也不挑。今天可算不饿着肚子了。他吃这么香，我都饿了。那这样吧，啊，你把你媳妇买的那玉米羹给你泡一杯，先吃。嗯，好烫啊，这女的哦，尝尝尝尝尝尝，嗯，好喝吧，想管你什么事？这个玉米羹还挺好喝。羹不甜也不腻，早上可以当做早餐，再搭配一片面包，太满足了。老公，你觉得你羹好香？啊，真香！香关你什么事啊？你就给思思泡一杯呗，我还有点没吃饱。还没吃饱啊？嗯，给思思泡一杯吧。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，嗯，甜水都流了。自己泡。好。嗯，这没打开。嗯，闻着你们吃可香喽。哇，好香啊。嗯，好喝。嗯，太好喝了。思思啊，这玉米羹真好吃，吃起来软糯香甜，而且啊玉米粒还很浓。这一定很贵吧？不贵的妈，我买东西怎么可能贵啊？哥哥姐姐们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们一家子喝的就是这个山药葛根玉米羹，它这俩配料可干净，里面只有山药、玉米、葛根还有大米呢，满满的优质膳食纤维，都是粗粮。像大家平常大鱼大肉吃多，偶尔来点这种粗粮，特别的合适。而且现在还有活动呢，19.9元，这
送了三大罐，还送一个这个好看的杯子和勺子呢。杯勺都是送的，喜欢的哥哥姐姐们可以拍回去尝尝，当个早餐或者是代餐都特别的合适。19.9三罐，还送杯跟勺、嗯。对啊，划算吧？多买一点、啊。我知道，买了好多，我可会过日子。哎，赶紧吃。吃完了。吃完了，那我做的大龙虾了吗？大龙虾，哈哈，虾壳，妈怎么没肉呀、啊？去给我搞点排骨，搞点肉，肉肉肉，整天就想着肉，一月工资2500，天天想着吃排骨，人家生的是儿子，我看我呀就生了一口汁。来，思思，坐妈这儿。谢谢妈。妈，一个外人有什么资格吃啊？我还不够吃啊？我们两个结婚5年了，我都给你生两个孩子，你有必要说这种话吗？我乐意，干嘛还顶嘴？饭也别吃。妈，我这都上了1天班，饿着肚子呢，我吃什么呀？等一下，拿去给你端。我猜肯定是昨晚的剩菜剩饭。妈，是我亲生的，好吃啊都得给我，外人。哥哥姐姐们这样的老公还能不能要啊？我为了孩子不离婚是不是做错了？来，思思，这妈给你做的。哇，这什么呀？鸭腿。鸭掌，北京烤鸭。有人，等等，快妈，妈给我的，别动，我这个，妈给我的烤鸭，什么给你的？你个外人，妈是我亲生的，好吃的都要给我，我是这个，其他的便宜点，都给你。儿子整思滋死又霸道，哎呀，吃我的北京烤鸭喽。这刚做出来的还有点烫，等一下再吃。也有道理啊，你赶紧吃，先吃香蕉。还得是我妈想的周到。大香蕉啊，先吃点香蕉开开胃。妈，你这豆皮先做的好香啊。妈操的都是你爱吃的口味，思思你就踏实吃吧。这个香蕉带皮吃又脆又甜。明年我还要多种点。香蕉皮都差点丢我身上了，我看他就是故意的。北京烤鸭，多香！我都闻到肉味飘出来了。有这么好吃吗？好吃，好吃。你不尝尝？不吃。没有北京烤鸭。妈，我给你夹点，今天这豆皮可香了。可好吃了。就知道讨好我妈。你尝尝。真是个孝顺的好孩子。主儿子每次只会吃独食，儿媳又好吃的都记着饿。快点。吃那么慢急死我了。真香。香喷喷的豆皮盖饭，家里老人小孩都爱吃。又香又开胃哦。哥，这豆皮真香真下饭，这一定很贵吧？不贵的妈，这都是我在下方小黄车买的。我看看。哥哥姐姐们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我和我婆婆吃的就是这个东北大豆皮，它这个啊都是纯手工制作的，表皮啊都是做成这样的9层干，没有盐渍，热量很低，吃多少都没有负担。哎，这个配料也很干净，里面啊只有水、食用盐还有大豆粉呢。做法呢也很简单，吃的时候啊直接用温水泡5分钟，凉水呢泡10分钟，泡开之后啊直接凉拌炒菜或者是涮火锅都特别香，特别好吃。哎，现在还有活动呢，特
这么大一袋才十多块钱呢，喜欢的哥哥姐姐们可以拍会尝尝，这么大一袋整整三斤重呢。我爱吃，多买一点啊。哦，知道了。妈也爱吃。嗯，这好吃。敢吃。好、啊。等得我肚子都咕咕叫，这女人吃饭就是慢，早知道不给她吃了。吃饱没？差不多。妈，那我吃我的北京烤鸭喽。啥情况？鸭脚、白菜、鸭头，漏了漏了！滚滚滚！你媳妇儿为了这个家，早出晚归的工作，回到家里还要带孩子、做家务，你不心疼，我还心疼呢。一起看太阳升。